弟兄姐妹平安，我们一起来思想民数记第三十四章。耶和华晓谕摩西说，你吩咐以色列人说，你们到了迦南地，就是归你们为业的迦南四境之地。然后接下来就要描述啊，这个迦南地的范围有多大，是要赏赐给以色列人。第三节先讲南边，南角要从寻的旷野，寻的旷野呢，就是在以色列最南边的南地。然后呢，贴着以东的边界，以东就在以色列的这个东南方跟南方。所以就是跟以东为界，上帝没有要把以东的土地夺过来赏赐给以色列，因为以东跟以色列他们是亲戚，他们的祖先是双胞胎兄弟以扫跟雅各。然后呢，这个南界要从沿海，沿海就是今天的死海的东头起。然后绕到雅克拉宾波的南边，雅克拉宾波的南边，这边就是说他们，穿越了，南地以南的这个亚拉巴谷地，连接到寻，就是寻的旷野，直通到加底斯巴尼亚的南边，加底斯我们很熟了，这是那时候的以色列跟以东的边界，又通到哈萨亚达，接连到亚门，然后转到埃及小河，直通到海，就是地中海为止。这边让我们看见，应许之地的南界就是，以埃及小河跟埃及来做分界点。第六节我们看一下西边，然后呢，西边要以大海为界，这就是你们的西界。但是后来我们发现，以色列人从来没有有效的，占领或是控制住西边的这些土地，因为非利士人继续顽强的占据那个区域，而以色列人后来也就是苟安了，就没有积极的要把他们赶出去，他们觉得有地方够住就好了，这就成为他们日后极大的患难。一方面是军事上的患难，因为非利士人常常攻打他们，让他们很痛苦。第二个是也留下一个信仰上的患难，因为这些拜偶像的习俗、拜偶像的文化跟道德观，不断地在引诱以色列百姓离开上帝的法则，而去追随外邦人的行事为人，就让耶和华更加的愤怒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继续看第七节，讲北边，北界要从大海，就是地中海起，划到何尔山，从何尔山划到哈马口，哈马口非常的北边，在今天的黎巴嫩的北部往北，叙利亚的地方，通过西达达，又通到西斐伦，直到哈萨以南，这要做你们的北界。我们这边就会发现，有三种，这个面积在圣经里面会出现来代表，应许之地。最小的就是从北边的但到南边的拔示巴，这个是以色列人比较多时期，可以有效占领和居住的环境，就是但到比示巴。然后呢，如果要扩大一点，就是从北边的哈马口到更南边的埃及小河，这个只有在大卫跟所罗门时代，才有到这样的一个境界。但是我们也可以看见还有更大的，是当初跟列祖讲的，以色列的列祖所讲的，是从大河，就是更北边的幼发拉底河，一直到南边的埃及小河，大概我们看见圣经里面讲应许之地有这三种，尺寸。第十节讲到东界，你们要从哈萨以南划到示番为东界，这界要从示番下到亚岩东边的利比拉，又要达到基尼列湖的东边。基尼列湖就是今天的加利利海，这界要一直往下，其实往东，一直到约旦河，
啊，通到沿海，就是死海为止哦。我们看了这个啊，东西南北四个角哦，我们会发现啊，其实这个疆界还蛮大的哦，甚至在东边跟北边还包含了啊亚兰的土地哦。亚兰的土地就是今天啊一部分的叙利亚跟一部分的约旦哦。然后北边我们可以看见啊，包含西边的黎巴嫩，还有北边的一部分的叙利亚的土地哦。经文让我们看见，就是说这四围的边界以内要做你们的地。十三节，摩西吩咐以色列人说，这地就是耶和华吩咐拈阄给九个半支派承受为业的。为什么只有九个半支派呢？不是十二个支派呢？另外两个半支派去哪里了？十四节，因为流便支派跟加德支派，他们之前已经按着宗族承受了产业，马拿西也有半个支派承受了产业，这两个半支派已经在耶利哥的对面约旦河东向日出之地，向日出之地就是面向东方承受了产业。这两个半支派在还没有渡河之前就已经分了约旦河东的土地。十六节，耶和华晓谕摩西说，要给你们分地为业之人的名字是谁呢？祭司以利亚撒，他是亚伦的第三个儿子，还有嫩的儿子约书亚，他是摩西的接班人。除他们两位做公正的人士之外，十八节，又要从每支派中选一个首领帮助他们。接下来就是列出这十二个支派的领袖，他们要跟祭司、大祭司以及约书亚一起公正的来分配这些土地的问题。二十九节，这些人就是耶和华所吩咐在迦南地把产业分给以色列人的。我们看见上帝他赐给以色列人的土地是很大的，很可惜后来从四世纪我们可以看见他们没有拿下所有的这些区域，他们没有把那些神所不喜悦的外邦人赶出去。弟兄姐妹，这一块土地原本是神赐给那些外邦人的，不是那些外邦人天生就该得的土地，我们有这个观念，天属耶和华，地也属耶和华，全地都是属神的。神之前赐给这些人来经营，来荣耀神，但他们都悖逆神，拜偶像，行各样污秽可怕的罪恶的事。神允许他们有四百年的时间可以悔改，但他们都没有悔改，因为四百年前神就已经告诉了亚伯拉罕说，这一整块地都要给你跟你的后代，但是呢，你们四百年后才会真正得到它。为什么？因为神仍然愿意给这些迦南人四百年悔改的机会，很可惜他们不稀罕，都没有把握，因此神就兴起以色列人把迦南人赶出去神的地。这是神的地你不要想说这个是迦南人天生该得的地，没有，全地都是属神的。因此呢，这个我们可以看见到后来的发展，这个以色列人没有听神的话，没有尽心尽力尽心尽意的去领受得着得胜所有的应许之地，他们觉得够住就好了，所以呢，就引来很多军事上跟信仰上的外患，不断的侵略他们，使他们远离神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在你面前常常就是苟且偷安，或是不够积极的来领受你给我们的应许。你常常是给我们最好的 A 计划，可是我们常常因为软弱，或是懒惰，或是害怕，或是有奴仆的心，以至于就修改你的计划，把它变成一个比较简单的 B 计划，苟且偷安就好，想不到日后都产生很多意想不到的仇敌的搅扰，罪恶的引诱。主啊，求你赦免我们，愿我们有加勒约书亚的心智，要得着你完整的上好的计划。求你给我们信心，与我们同在，使我们得胜，
能够全然的领受你的祝福。奉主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愿神赐福大家。